黄金涨涨跌跌跌，到底什么时候才是个头？大家早上好，今天是3月3日星期三，欢迎大家收看我们 Go Markets 的每日盘前解析，我是 Joy。 还是照例我们来看看昨天三大美国股指的表现情况。昨夜美国三大股指集体收跌，道琼斯指数下跌 0.46%， 纳斯达克指数下跌 1.69%，标普500指数下跌 0.81%， 其中新能源汽车板块普跌，蔚来汽车下跌 13%， 报价43块，特斯拉下跌 4.45%， 报价686美元。蔚来汽车公布的财报显示，第四季度净亏损环比扩大 30%， 高于分析师预期，价格恐继续承压。那我们再来看看汇市方面，黄金在昨日触及低点1707之后的迅速反弹30美元，目前报价1738美元每盎司。近期黄金热度消退，做空呼声不绝于耳，惨遭市场抛售。然而由于对经济复苏后通胀的预期，我依然对黄金下半年到2022年保持看涨的态度不变。但是呢，我还是要在这里跟各位投资者强调控制一下仓位的风险，因为我们毕竟不是神，对吧？有没有办法预测黄金到底什么时候才能开启下一次的牛市，所以一定要注意控制好仓位，保证自己能够撑过顶住顶到那个时候，对吧？那另外的时候呢，我们也要注意去进行一个分散投资，不要把希望呢都压在一个产品上面。我建议呢，黄金的占比不要占大家总仓位的10%，一定要从股票、外汇、指数等方面进行分散投资。那我们再来看看澳元方面，澳元呢在短暂的回调之后呢，重新开启了涨势。目前澳元对美元报价0.782，澳元对人民币报价5.06，美元指数有所回落，从91.4下跌至90.78。那比特币呢，最近的价格表现平平，目前报价47700美元。近期市场短期波动较大，我们可以不变去应万变，不要盲目的跟风割肉，或者是过度的加仓，把自己置于左右为难的境地。那这就是我们今天盘前解析的全部内容，喜欢的朋友请评论、点赞、加转发，谢谢。Go Markets 在线交易首选券商。